过来换一个什么东西啊？你知道？我跟你说，以后大家那个不要装这个 RIM 的，这个它叫 RIM selection， 或者是叫 Weather King。Weather King 和 RIM那个 select 是一模一样的一个 unit。然后呢，它的外机呢，5吨以上，不是5吨以上，就是4吨以上，不要装5吨的。5吨的啊，因为它现在新的不是设计的比较大嘛，然后我装的，然后偶尔它就会有那个什么，会有是什么问题啊？然后它那个颤动，它颤，它那个风叶啊一转起来的时候，这样摆 wiggle， 这样 wiggle 就是这样摆，这样，然后所以就造成这个，你看，一颤一颤的。然后呢，所以呢就造成它震动，所以呢，侧面你要是那个什么的话，你要是感觉一下的话，然后你要是那个转的时候，它这样震动特别厉害。一般的话都是风叶问题，所以呢，我给他要了一个风叶，我现在给他换一个，刚那个什么，刚给他安上1个月不到，你看，然后它就震动。当时刚安好的时候。我就感觉到有点震动，然后呢，所以呢，你看这个的话，它5吨的现在设计的特别高，看到没有？是1.2米嘛，1米几。然后呢，所以呢，不要装它这个5吨的，然后矮的话还可以，就是那个吨数小的矮一些嘛，然后它还可以。然后就是 Weather King 和那个，因为 Weather King 也是 RIM 的一个下面一个牌子。然后呢，它 RIM 呢，它自己又专门列出了一个系列，它叫 Selection， 叫 RIM Selection。然后不要装这个，以后不要装这个。然后因为它这个是5吨的，设计太高了之后呢，它这些东西，然后这种铁片子它就容易震动。它这个风叶比较弱。我上次换了一个那个好了，就是风叶啊，它很弱，它厂家给机器本身装的时候呢，那个是风叶特别弱，但是呢，它给你的这个的话，要比厂家这也是厂家的，就是要比这个厂家当时装的要那个强一些，你要这个的话，你等于说我拿来。稍微一扳的话，你感觉到用手一扳就可以把风叶给它扳弯一样。然后呢，这个的话它就会硬一些，这个的话会硬一些。OK， 你看一模一样的，但是呢，这个质量会好一些。我给它换一下，所以呢，这就是额外的麻烦。你给它装了之后，你看你还得回来，再给它重新弄一下。大家不要装这个OK， 我把它取出来了。你看啊，它估计那个什么，你看到没有？它这个 mount 的也太朝头了。如果是再往下 mount 一下，会好一点。因为它这个转的时候，它这样摆的话，所以呢，你要是靠近这个 motor 的时候，它摆的会轻一些。所以呢，这也是一个原因。然后呢，我现在把这老的，也不是老的，把这个给它卸下来，OK，然后换上那个新的。好了，我刚拿上替换这个放上了，然后呢，你看往下松了些，朝下走了一点，OK。然后你看这个是 ECM motor， 这 ECM motor 没有 capacitor，OK。然后呢，我放回去试一下。好了，给它放回去了啊。然后刚打了个电话，主人不在家，稍微等会儿，马上回来。OK， 稍微等一下，然后试一下。哇，看解决了，一个是那个风叶，还有就是那个它位置mount太朝下了。OK， 也好了啊。看，它不会那么那个wiggle，就是颤动的特别厉害。好像你那个声音也蛮大的，晚上那些。在晚上的时候啊。
好大声音啊！那我一个人在家。哦，你这儿，对，正好靠近窗户，正好靠近窗户。这个估计我要这边，我要塞点东西，我要塞点东西。还是。对，我估计上面我要塞点东西，但是它至少它原来的时候这个上面颤，这记不记得？哎呦，这个上面颤摇的。对呀，非常厉害。OK， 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估计我要塞点那个。塞点东西，你看，是这个，因为它这个特别高嘛，所以呢，你看这边你稍微那个什么一点，它就会那个，但是现在不颤了，但是呢，现在好像有点声音，我这儿给它弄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塞个，对呀，原来颤动比较厉害，OK， 它越颤越厉害，对呀，越颤越，好响呀，我过来看，我爬上去看。就看见那个是这样摆动。对呀。OK， 我来那个啥一下，我来放一个海绵垫子，或者是来我去拿一个那个 insulation， 拿一个 insulation 的那个tube， 然后给它剪开之后那儿给它塞一点，因为你看，它原来颤的比较厉害，然后呢，现在的话收一点声音，这个声音的话，然后是从这儿出来的，然后你看，我估计塞点东西就可以了，OK， 我拿点东西，好了，没问题了。就刚才它这儿，然后那个什么。这个和这个皮刚才有点那个碰，所以呢，刚才还有点声音响。然后呢，我放了这个 insulation 这个 tube， 然后就好了。现在好了。刚刚你听那个用户说，他在这边睡觉，他晚上听的声音好大，因为他原来的话都颤动，这样上下颤动，因为他一这样微够，然后它导致这个上面这样在来回颤。OK， 现在好了，他给我一点那个他自己种的菜，哇，种挺好的，冬瓜、丝瓜，谢谢。